男人为了逃避债主的追杀，却无意躲进了20亿的古董衣柜。而等他再次打开衣柜，听透他了，自己竟然被搬进了陌生人的家里。可还不等他准备离开，就听到楼下传来主人的声音。情急之下，他只好以最快的速度躲进床底，祈求不被主人发现。可万万没想到，他竟然从男女主人的对话中获得了一个可以逆天改命的机会。原来他们不打算使用衣柜，而是将它摆在房间当做一件艺术品。这潜意识让他有了不离开这里的理由。直到午夜时分，他趁着男女主人熟睡后，悄悄从床底爬了出来，赶忙潜入厕所，释放他5-6个小时的存货。可如果直接使用马桶肯定不行，于是他又转身走向对面的洗手台，这才彻底放飞了自我。等他解决完前列腺的问题，又再次返回主人的房间，准备在床底下先简单对付一晚。第二天，他就被屋主人的闹铃惊醒。主人很快就开始洗漱，并且煮起了咖啡，而他却躲在床底下静静等待，直到所有人都离开房子，他才从床底下不紧不慢地爬了出来。在确认完房子没有人后，他也开始了自己的一系列骚操作。先打开冰箱，取出里面的牛奶，简单品尝了一下，发现很是新鲜，然后取走剩下的饼干，顺便拿了个小杯子，开始坐在餐桌上享受起了早餐。等他彻底得到满足后，又开始洗漱起自己用过的杯子。可看见主人吃完未来得及洗漱的盘子，他又下意识地开始清洗起来。不得不说，他的细致程度完全不亚于一个合格的保姆。可这还不只是他的优点。随后他又来到杂物间，在简单的巡视一番后，心中萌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他穿上一件稍微紧身的运动服，拿出一盒找到的磁带，随手就放进了收音机里播放。而他接下来要做的事，却能直接震碎你的三观。他把那个巨大的古董衣柜一开，将后面的柜门直接拆下，然后卸掉古董柜后面的背板，将整个古董柜与衣柜连成一体，制作出一个灵活的按键，能方便自己从里面随意进出。可突然外面传来异响，他赶忙挂好主人的衣物，然后从柜子里钻进去，直通到最后面的大衣柜，紧接着移动古董柜的背板，并用细小的木栓固定。本以为他的做法天衣无缝，却全然不知早已在这个家留下了不可磨灭的痕迹。女主人回来后第一时间就发现不对，明明是一片狼藉的橱柜，今天却是格外的干净如新，就连茶杯厨具都是摆得整齐有序。直到晚上，女主才把这个奇怪的事情告诉丈夫，可丈夫却觉得她可能生病，导致记忆力开始衰退，于是女主便没放在心上。然而第二天，女主特意没有清洗盘子，而男人等所有人离开后，再次从柜子里面溜了出来，并且开始了她新的一天。这次为了不让外人发现自己，她直接拉起了窗帘，同时在吃完早餐后，依旧照常清洗着碗盘，仿佛就是住在自己家一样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帮助女主整理卧室，就连小孩的床铺也不放过，甚至连家里用坏的家具，他也会帮着进行维修，简直是所有妇女心中的男神。但只可惜，这终究是不属于他的家。等女主回家后，发现橱柜上竟又一次摆放整齐，可她根本不会想到，家里竟然有个不速之客。晚上，男人趁主人进入梦乡后，偷偷跑出衣柜，随后来到书房巡视了一番，无意间看见茶几上的一本旧书，于是带进衣柜仔细研读。就这样，他每天都重复着同样的工作，但这次女主提前回家，慌忙的她只好提着几袋小饼干，再次返回了自己的衣柜。直到半夜，男人因为在柜子憋得太久，不得不出来放水，结果刚走几步就被女主人的女儿发现，他赶忙把头缩了回去。然而就在他以为即将暴露时，对方却以为自己眼花，掉头径直的走了。男人悬着的心这才放了下来。直到第二天，女主的一个电话让他彻底凉透。他告诉自己的母亲，感觉家里似乎还有个人存在。自从把爷爷的柜子搬回家，总会有个人给自己铺床洗碗，并把家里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想必是爷爷在天之灵。当女主提到自己研读爷爷的书时，男人立马有了探索之心。于是在主人不在家的时候，他便来到书房开始寻找那本书。当他翻开那本旧书时，却发现了里面夹着一份手稿，同时还附带着一张女主和哥哥的照片。原来那老旧的衣柜是爷爷去世后留下的遗产，而那个看似普通的衣柜却蕴含着女主对哥哥的思念之情。但凡遇到不开心的事情，她都会和哥哥躲进衣柜玩耍，消除自己不安的心。然而说什么来什么，女主今天突然打开衣柜，像小时候一样的躲了进去。可为了找回儿时的记忆，她把最后一道柜门也关上，独自在里面诉说着心里的话。殊不知她内心的独白全都被男人听到，甚至还为她感到惋惜。原来哥哥11岁就意外去世，导致女主以为哥哥的鬼魂附在柜子上，还认为家里的所有家务都是哥哥的鬼魂所为，致使这个衣柜成了她的精神支柱。而男人不由得摸了一下衣柜，这把女主吓了一跳。然而不摸还好，一摸更让女主感觉一切都是真的。隔天一早，男人准备给自己做一顿丰盛早餐，却发现家里的女孩偷偷带着男孩回家，促使他来不及回到衣柜里，只能紧紧贴着墙壁躲在一旁。但通过两人的对话，这才知道是男孩怂恿女孩逃学，回家来拿自己存放在女孩家的面粉。本以为他们拿了东西就会离开，结果接下来的事情才叫刺激。女孩领着男孩回到自己的房间，述说着情侣间甜蜜的话。很快，男孩主动让女孩躺下，让女孩做出不可言表的事情，这让在外的男人不是滋味。本想上前阻止，可又不知道该用什么身份。然而到了晚上，他出来准备去厕所，但听见了女孩独自在房间哭泣，这让男人内心十分沉重。
因为他已经把自己当成家庭的一部分。为此，他拿走了女孩的手机，偷看着女孩和男孩之间的聊天，于是内心便萌出了一个想法。等所有人离开房子后，他就把男孩骗到了家里来，打算以女孩父亲的身份教育这个满身脾气的男孩。正当男孩刚坐下，他就表露出要找麻烦的状态，而男孩因为女孩不在家，就想赶紧先离开。可令他没想到的是，男人竟然表示房门已经反锁，没有钥匙是根本无法打开。无奈男孩只能再次坐下，准备开始两个男人之间的对话。男人掏出女孩的手机，让男孩不要把女孩当作玩具，同时不要再和女孩有任何瓜葛。可男孩也不是个软蛋，对男人的警告根本不屑一顾，还耻笑他在算个什么东西。这顿时气的男人一把掐住他的脖子，不断念着我会杀了你的话。这瞬间吓到了男孩，紧接着又拿起女孩的电话，表示要给男孩的家长打去电话。这瞬间让男孩服软，表示自己再也不会和女孩联系。男人眼看计划已经得逞，便让男孩赶紧离开这个家。显然，作为一个家长，男人确实当得非常的合格，可那又能怎么样呢？毕竟他在这个家只能算是外人。这天女主人提前回家，她偷偷来到衣柜旁自言自语，谈论着自己内心深处的事情，甚至把柜子当成了最后的精神寄托，就像爱人一般倾诉心声。这些都被柜子后的男人全部听到，可他却不敢发出任何响声。突然，女主人脱鞋上床，开始在床上放飞起了自我，而女主发出的声音都被男人听得一清二楚，这也让男人根本控制不住，配合着女主人发泄起来，仿佛两人就此交融在一起。直到第二天早上，男人趁所有人离开后，他就靠向了女主人的枕头，犹如女主人在自己怀里一样。就这样，他也不知道自己是不是爱上了女主人。然而意外总是来得猝不及防，很快男人警告男孩的事竟开始让这个家庭分崩离析。女儿认为都是自己的爸爸所为，可爸爸对此却是一无所知，导致女孩对爸爸产生了偏见，认为是父亲阻断了自己的美好爱情。同时这事也让女主人烦恼，她打电话给母亲倾诉，结果母亲建议她去外面走走，尝试舒缓女儿疲惫的心。与此同时，男人也因此事感到自责，可事已至此又能怎么办呢？这天女主人带着女儿出去旅游，只剩下了男主人一个人在家。他满心的开始洗澡，然后又换好衣服拉窗帘，而这一切都被柜子里的男人听到。好奇的他缓缓打开柜门偷看，原来是男主人叫了情人来家里寻欢。这瞬间引起了他的不满，没想到男主人竟然背叛女主，可他也依旧无可奈何。但好在两人的亲密对话被他听得一清二楚，原来男主人最怕被黄蜂叮咬，一旦叮咬后没及时得到抢救的话，就会暴毙而亡。同时他还从男人的口中得知，女主人的哥哥也是因黄蜂叮咬而死，这顿时让男人有了杀心。于是第二天趁男主人离开房子，他偷偷打开了电脑，在上面寻找起捕捉黄蜂的方法，随后便拿来矿泉水瓶，将上下部分切开，然后倒入一些小块的肉末，并将其放进院子里，坐等黄蜂们慢慢踏入陷阱。等收集的数量足够多后，他便用烟熏晕黄蜂，然后将男主吃剩的食物倒进垃圾桶，顺便把黄蜂也一起倒入。直到第二天，男主又带着情人来到家里寻欢，直到情人离开后，男主便开始清理战场。突然他想到自己厨房的垃圾没倒，便跑向楼下，来到厨房开始清理起来。可刚打开垃圾桶，苏醒的黄蜂瞬间一拥而上，惹得男主人哭爹喊娘。没一会儿的功夫，男主人就倒地不起。听着外面男主人的惨叫声，男人这时走出了衣柜，他来到楼下查看男主人的状况。显然这一招十分的有效，但男主人祈求他能救救自己，可男人依旧不为所动。就这样，他眼睁睁地看着男主人断气，虽然心中深感愧疚，但丝毫没有一点点后悔。突然外面传来女主人的声音，他迅速躲回衣柜中，听着外面痛苦的哀嚎声，男人只能静静地等待，直到警察来到房子里查看，也没有发现任何蛛丝马迹，最终确认男主的死是场意外。而此时的男人感觉就是神一样的存在，他能操控这个家庭的所有一切，同时还包括女主人的身体。殊不知女主人对他的行为并不反对，而是默默地接受他的存在。至此影片全部结束，我是兔子，我们下期见。